早晨起来的第一件事，就是把赛鸽棚里面的鸽子放出去加飞。下午我都很少放它们，我下午要是放它们，你知道有多气人吗？它们不飞不讲，还乱落。早晨不一样了，也让朋友们检阅一下啊。这边也升级为一键启动式的，音响鸽钟是一个线，因为这个都要关掉的，不关掉容易烧掉。现在一键式启动也是好，也升级了啊。走，出去飞。这2天总会漏扫1雨或2雨，还没找出什么原因呢，迫不及待了吧？走，过2天会给朋友们拍他们然后在这边寄养的鸽子，也不能说每天拍给他们看吧。比如说我今天晚上他们进来之后都会落在巢箱里面，我会关起来，明天给他们拍一下，就说这小鸽子的状态是不是现在在这里很好，吃的也都很饱，你放心。加飞没丢，对吧？要让他知道在这里。有的鸽友他就说，爷爷我的鸽子在那怎么样？我说我不找你的时候你就应该很放心，我找你的时候肯定是有原因。这个兄弟说是的是的，我说你没事的，因为咱家鸽子不多，比如说1个月拍个2、3次都是可以的，因为咱这个方便，他们进了这个巢箱赛飞箱啊，关起来，第2天早晨拍就行了。不打算飞吗？哎，对了，哎，对了，走。有点乱啊，这边电线有点多。我跟你讲啊，咱家鸽子后期的话，只要训出来的基本上都会是猛将。为什么说咱家鸽子后期都会是猛将？因为咱家这个地方障碍物太多，只要把他们培训出来之后，都会是大将。为了争分夺秒，我还专门可以买了一个钓鱼竿。有的朋友该说，你看悠悠你挺清闲，还准备钓鱼，这个是驱赶鸽子用的，我还不会钓鱼呢，说真的。害不害怕？怕了是吧？钓鱼竿后期就放在上面了，今天也是给它带上来。这个有5米长呢，一点点大。朋友们看怎么样？早晨很爱飞啊。这2天给他们做毛滴虫呢，因为鸽龄太小的原因，呼吸道没有先做啊，先做毛滴虫。这是咱鸽舍里面的大部队第1次做毛滴虫，之前的那个6羽是掰嘴喂的，喂了1次，就是把他们压一下，我感觉有点超，其实他们是紧张的。我建议朋友们是能不用药就不用药啊，他们飞的还挺灵活啊，很灵活的走位，如果不灵活的话，这么多电线容易碰到你。又跟上去2羽小的啊，慢慢的都会飞起来的。小的和这些大鸽群飞不一样的。你看那个树又挡了一下，冲散了啊。鸽群越大，我总感觉到就越危险。哎呦，又走吧，又走，看又来一个，慢一点，慢一点。没人催你啊。好嘞。哟，一口气还飞不上来。啊，这个是小的，嘴巴张的老大了，还没开饭呢，都落下来了啊。没事，不怕。今天飞的时间短，现在有飞差不多10分钟左右。后面的这些不落的就飞的时间久了。
它们都又飞了很长时间了。你们要不要休息一下再飞啊？走吧。它们是不怕的。这个也出去飞了哦，这个刚落的白条。现在给小鸽子开家不容易丢了，因为有鸽群带了。有的朋友说，他家的鸽子不飞，如果鸽龄大的话，可以驱赶一下，没事的。鸽龄小不建议驱赶啊，让它自己上天。你看现在都飞得很不错了，就绕着咱家周围啊，飞上飞下，飞来飞去。今天感觉飞的要比早几天好，现在就是能看得到的啊，一天比一天飞得好，抱头抱的也特别的紧。这个鸽子不是咱家的，这是后面的，看，落下去了。像这种鸽子，它就是家鸽，咱家的鸽群给它融入不进去，即使咱的鸽群跑过去啊，也给它带不回来，还有可能它会拐咱家鸽子。咱家鸽子如果意志力不坚定的话，有可能会被拐走。但是咱家的鸽子是不甩它这一套的。训练有素的鸽子是理也不理它，它只围着咱这周围走。我这前面就是一个火车道，看，火车经过村庄。要落了吗？想落了，越飞离咱家越近了啊！现在我们把音乐打开，让他们直接回家。现在外面的小鸽子听到了啊。有的朋友说这个放音乐后期他们是听不到啊，明天还得吹口哨，夹杂着口哨吹起来，音乐照走啊。不想让他们直接飞了回去，有想落的迹象。现在很值得表扬的就是一个小红鸽子，因为它的羽色不一样，每一次它都在前面，我会很清楚的看到它。它目前就是这个鸽群的领队，而且每一次也都是最后一个落的。落下来了。我在上面，他们还是有点紧张的。今天29个全部都扫上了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视频就分享到这，我们下期再见。